我是刘秀，欢迎您收看中天新闻新闻头条，带您来关心最新的连线焦点。新北市汐止呢东势街，这位车主准备回家，却忘了车库的遥控器，要请太太帮忙开门。等待过程当中，后方这辆车不耐烦，按了一声喇叭，双方爆发了口角，后车下来了五个人，把车主直接打到了骨折。目前最新的消息又是如何？我们赶快时间连线黄玲娟。酒驾惹了祸，这次害的还是自己的女儿。苗栗这位男子呢，酒后开车去国小接女儿下课，结果呢不胜酒力，在转弯处失控翻车，第一时间责问父女俩受困车子里头，路人协助女儿脱困，不过男子就卡在车子里头，最后是由消防来救出。最新的消息，我们时间立刻连线栾志怡。那连线焦点来关心了，新北市汐止东势街这位车主呢，准备回家却忘了车库的遥控器，请太太帮忙开门。不过他后方这辆车呢不耐烦，按了喇叭，双方爆发了口角，结果呢下来了五个人，把车主打到了骨折。最新的消息，我们时间立刻联系黄玲娟。地热有机车骑士啊，就习惯要停红灯时呢，就是在提前在道路旁边有阴影或遮阴的地方来停靠。不过有时候却可能因为自己一时的方便，影响了后方的来车。鸟松区长兴化工老董豪宅洗劫案件，警方经过了十多天的追查，终于在9号宣布了的破案，一共逮捕了4位的嫌犯，而其中周姓跟张姓的嫌犯负责动手，当时捆绑就是园丁跟佣人一共4个人之外，劫走了外币现金折合大约20多万台币，不过最后呢只找到了8万多元的现金，以及呢作案枪支跟毒品。现在林信教练来关心了，位于三峡区介寿路这间加油站，7月呢就结账清点钞票时，有员工发现这张500元的钞票呢有异状，再三确认居然是伪钞。目前最新的消息，我们时间立刻连线黄文娟。在新北造势特意换穿了白色衬衫，他说你越黑我穿得越白，不过同一天哦，这韩国瑜呢又被网络媒体给黑了，网络媒体超级就是呢耸动的报道指出李佳芬不是韩国瑜第一任太太，还瞎扯韩国瑜退出政坛的原因是拒付前妻赡养费而遭到了威胁。不过这回呢9月9号韩国瑜听到这个黑韩爆料之后露出了苦笑，做出一个被钉满头包的动作。2020总统大选最新的民调数据显示，这苹果日报的报道，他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前天晚间在新北市举办35万人造势大会，人气回流。目前这民调支持度是33.3%，比上个礼拜增加了2.3个百分点。好，成功终止了连续8个礼拜的下跌。而争取连任的总统蔡英文支持度呢也呈现稳定成长，从上个礼拜的43.7%爬升到45.1%，增加了1.4个百分点。韩国瑜呢晚间的脸书宣布推出全新的 LINE 贴图，取名韩总日常，一共有24款的图案，除了呢有日常问候语之外，也有韩国瑜哦，就是金句搭配上可爱的韩国瑜的大头，吸引了很多支持者来抢买。贴图才上架1个小时，居然遭到了下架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带您追踪。2020大选独立参选人登记截止只剩下8天，好，鸿海呢创办人郭台铭传出将在13号中秋节宣布呢退出国民党，盟友台北市长柯文哲以及呢郭正莹则是有志一同的打哑谜。柯文哲还故作神秘说剩下8天，台湾历史上最关键的8天。郭办呢打趣的说猜对这个参选日期会送一盒有纸条的月饼。不过蓝营的基层很不客气，指出当选民是傻子吗？唱双簧到假鬼假怪的地步，真是让人不耐烦。好，不过来关心的是呢，说会全力来支持党选制度产生的候选人。不过就在落败之后，郭台铭沉淀了1个多月，传出将在9月13号退出国民党，而且在中秋节结束之后就要宣布参选2020，也被外界质疑独立参选缺乏了正当性。而被视为合作一环的柯文哲的动作也没有停过，再次的隔空喊话，还没收到郭台铭夹有小纸条的月饼。
前总统陈水扁这回呢，在8号晚间出席了台湾国募款参会，不止公开上台，还演说大谈了政治催票，狂踩中间四部红线。他的主治医师呢，就还辩称说这是对阿扁病情有益的职能治疗。不过现在陈水扁呢，更发文反呛，不要逼他来选总统。国民党立委呼吁中间，就是呢，紧速依法将阿扁呢关回去，否则对社会公平公义根本说不过去。消息来关心了，新北市八里龙米路这一段呢，65巷稍早，这是一辆轿车遭砂石车跟大货车给夹住，好，驾驶跟乘客受困车上。警消到场之后，肇事的状况还需要厘清。只不过附近呢严重的回堵，也提醒用路人千万小心。台北市大安区哦，这早上的时候，这位老妇人不幸穿越了复兴南路大安高工旁边的斑马线时，遭到这辆违规回转的百万银色休旅车直接给撞上去。由于休旅车的车体比较高，妇人一度被压在车子底下动弹不得，消防人员获报前往抢救，不过救出当时人已经失去了呼吸心跳。台北市大直知名的百货旁边发生了惊悚的车祸，这辆货车被休旅车撞击之后，整辆车就开始在路上滑行，路人从外面呢看不到货车司机，以为遇到了幽灵货车，原来是司机已经昏迷倒在一旁，揪着货车又撞进了这路旁的工地，画面可以说是相当惊悚。红队的柯南哦，靠着敏锐的观察找出了凶手。炸弹呢也出现这位13岁的柯南。这位少年发现湖泊里头这辆车子沉在水中，觉得案情不单纯，于是呢带着 GoPro 潜入了湖底拍真相，侦破了这个妇人失踪27年的悬案。